据说曹操当年就是到了这个墓，养活了自己的80万大军。相传啊，这里的宝物拉了72船都没有拉完。这里面不但有传说当中能够让人永生的金缕玉衣，而且还有禁止出国展览的国宝文物四神云气图，里面甚至还有2000多年前的抽水马桶。在那个时候，竟然古人就已经做到了干湿分离，太不可思议了。我们现在就到这里面去看一看。我身后的这一整条呢，全部都是当年封堵墓道口所用的一些石头。但是你看看我的头顶上有一个盗洞，神奇的是，它竟然非常精准地避开了所有障碍，打在了这个墓道的门口。你说在古代没有仪器设备的时候，就能够如此精准地判断出墓穴的准确位置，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据说古代呢，他们找墓的方式有很多种，像电影里面的胡八一就会根据地理情况分经定穴，但也有些人他会根据声音来进行辨别，他们会利用天气的阴雨，包括雷电来听声识土，听听山体里面有没有回声，或者是在打雷的时候试试有没有震动。通过这些自然条件，他们就可以对不同时期的墓造结构了如指掌，真的是太厉害了。大家往这里看，前教。当年在考古发掘的时候，在我现在的脚下发现了一个非常长的前教，里面的铜钱竟然高达225万枚，这是什么概念？总重量5.5吨。但是当时的盗墓贼呢，却把它遗弃了。我们来换算一下宋代的一枚铜钱相当于今天3块钱的购买力，也就是说将近700万现金堆在墓道的门口，盗墓贼竟然不要。你说说这里面的宝贝那得值多少钱？我们现在就一起呢走到这个墓道里面去一探究竟。这些呢就是封堵墓道口的筛石，这些石头呢据说都是从泰山千里迢迢运过来的，分割好之后，然后塞在墓道口。你会发现这些石头呢一般都是下面比较厚，越往上越薄，然后呢把它卡在这个卡口里头，这样就会更加的牢固。中间有缝隙的地方呢，还要把它浇筑一些粘合物，这样的即使再大的本事，你走到这墓道口都不一定进得来。但是盗墓贼确实非常厉害，他们发现下面的石头比较厚，但上面的比较薄，所以把上面这层薄的石头给它击碎之后掏空，下面的石头不用去动它，刚好就形成了一个比较窄的进入到墓道里面的通道。然后选一些身体比较瘦小的人先爬到这个墓道里头来，所以就节省了很多的力气。这里就是主墓室了，真的不敢相信，在2000多年前，古人竟然能够在一座巨大的山体之下，活生生的掏出7室1厅。看看有这么多的房间，但是墓主人呢，一般就会躺在这个位置。没错，这就是我们传说当中的金缕玉衣了。在汉代的时候很多贵族王室他们临终之后都会穿上一件这么金缕玉衣。如果不说出来，你还是不是以为金缕玉衣它是古代的铠甲？其实它是给古代的帝王死后穿的这么一件衣服。为什么叫金缕玉衣呢？来，你仔细看，头、胳膊、身体、脚清晰可见，包括鼻子、眼睛的位置都用特殊的玉器把它给雕琢出来了。它是用玉片跟金丝连接而成，就这么一件衣服，据专业人士估价高达24个亿，可能也是我们见过最贵的衣服了。因为整件金缕玉衣所使用的玉片高达2000多块，金丝据说就有将近2斤的重量，所以价值连城。那么金缕玉衣在古代的时候不是随便什么人都可以穿的，一般如果地位比较高的像王室就用金丝，地位比较低的用银丝或者是用铜丝来制造金缕玉衣。我们到这边来看一看他们平时所使用的马桶到底是长什么样的。古人有一个讲究叫做视死如视生，所以他们死后也希望自己能够像生前一样享受各种待遇。你可能没看过吧，这里就是古人死后为自己设置的洗澡间，这里呢就是他们死后为自己设置的马桶。真的是不敢相信，2000多年前竟然就已经开始采用坐便，而且还有抽水管。在我们的头顶上有一幅精美的壁画，这就是闻名世界的国宝四神云气图，它比敦煌壁画还要早600多年，上面有4种神兽，中间这条最大的
就是青龙，然后呢是白虎跟朱雀。但是细心的你会发现啊，这里并没有出现玄武，而是在龙头的这边有一只鸭嘴龙身的一个神兽，它到底是什么？家人们知道吗？目前这幅壁画的原版已经放在了河南省博物馆，是永久禁止出国展览的国宝文物。再看看这里，竟然2000多年前他们还为自己准备了厨房，希望自己死后啊也能够饱餐一顿，享受到山珍海味。这个房间呢，就是一些仕女俑，因为当时在这里出土了很多的仕俑，所以古人呢死后也希望自己能够有人伺候他，所以捏了很多的陶俑，就放在这个房子里头。边上呢，这个房子在出土的时候里面空荡荡的，被洗劫一空了。专家呢也不知道这里面到底是干什么的，所以用途不详。而对面那个房子呀，可就有意思了，里面放的全部都是钱。来，带大家来见识一下。你看这一堆铜钱，数量巨大，据说当时还在这里出土了很多的金饼，密密麻麻。这些铜钱现在的价值我们没有办法去估算，但是在古代的时候，你说为什么古人他们临走的时候还要把这些金银元宝都带到地下来吗？能花吗？